他自己，这是我最深的一个体会。好啊，小啊，卡家庭啊，怎么会啊？怎么没这习惯啊？佛陀来人间啊，那是为着要来救世。啊，要救世呢，佛陀都甲人讲，爱从对救心开始。人心若无解究竟啊，那安尼呢？愈来动乱愈多啊，所以真感恩啊，咱环保志工将身体力行用行动啊来表达，咱伫咧救心，咱伫咧救地球，咱伫咧救山，咱伫咧救海，咱呢是为着救人类，咱的付出啦，有遐尼正多的意义啦。我们的四大事业、八大脚印，其中的环保脚印啊，是现在呢绕了环宇啊，人人呢都是在谈环保，所以啊，二十年这样的分秒累积过来，可以呢看到了物命的珍惜呀、啊，真的呢，实在是很宝贵的经验哦，所以啊，不只是延续物命，我们还要呢呵护大地哦，那减量垃圾哦。假如没有我们这一群环保菩萨做出来了，不知道现在台湾的垃圾哦如何处理呀？真的想来呢，回顾过去啦，一路想来呢，真的是环保菩萨功德无量啊！